在影视创作的幕后，有这样一群用声音造梦的艺术家——拟音师。今天，我们就和罗曼一起走进拟音棚，探访一位拥有10多年行业经验的拟音师，揭开这个神秘职业的面纱。其实，一个演员他是用形体去表演，去感情去表演，但是我们也是在这个拟音棚里边表演，我们其实就是声音的演员。哎，大家好，我叫王磊，我是一名拟音师，从事这个行业已经10多年了。以前呢，我走进拟音棚采访拟音师的时候，他们一般来讲都会直接为我还原影片当中存在的声音。但是今天我想当一个学生，可以，没问题，没问题。我想猜一下，就这些声音都可以出现在电影当中什么样的场景之下，可以吗？那我随便找几个。在雪地里的脚步声。啊，对了。好像是一个左轮手枪上膛的声音。是的。你们是声音的魔术师。对，就对声音比较敏感。继续来猜。我觉得有点像天空中有一群大雁飞过的感觉。对，但是吗？是翅膀，但是它节奏不是这样的。大雁飞它是一下一下的。这种就是你其实放了一个和平鸽吧，算是。有的鸟儿突然间受惊了，对，可以啊，要扑棱翅膀的感觉。可以，你也可以做公鸡啊，你逮一只鸡可以。哦，这个声音是更富于变化的。对的。你这样，我先试一下，我能不能出来这个声音啊？你先试一下吧。一般来讲是这样的，是吧？再猛烈一点。来吧，来啊！还是早了是吗？不早，没事，继续。对，就是这个意思。我刚才一进来就发现还有道具哈，就地上的这个啊，对，特别像踩在草里的感觉。对，你太聪明了，对，是吧？就是草地。虽然说我做不出来这个声音，但我觉得我耳功好像还可以。但是你看地上有一片纸了吗？它不是就是个垃圾搁在纸上，它是有用处的。听一下吧。菜下油锅之后撕啦啦的声音。是的，而且还可以烤串的声音，可以他妈多，撒孜然面的声音。对，这个是烤串的声音，这我太熟了。每天供不应求，完全可以称作夜市一绝。就我刚一进来的时候还特别有趣，就是我发现了2把刀。啊，对。我听一下，我感受一下。你比如说啊，就是短兵交接。对。那如果是武器划过空中的声音，这在武侠电影当中经常会出现。对，这会怎么样？就是比如说咱们在地上也可以做。它的声音很长。对。它余韵悠长哎。对，就是通过我们的手来把它变得就比较长一点，比较短就是这个声音，然后长一点就是。这么多划痕，就觉得哎，好像还是有点危险系数的吧？那肯定，因为我们做打斗戏的话，我就太关注于视频画面，我要对他的形，所以他可能有的时候就把手削掉了。那没办法，这是不可避免的。对，不可避免的。你觉得当一个好的拟音师，最重要的是什么？我觉得最重要的，你得喜欢这个行业，就是也喜欢影视这个行业，然后而且表演欲。非常重要。咱们玩一个比较超现实主义的，是抽象一点的。对，抽象一般会用于动画这种题材的一些声音。
二次元。对，二次元，来听一下啊。这个很常见嘛，就是对二次元当中经常会出现的音效。对，但是它也能通过不同的节奏来变化，比如像这样。就是它会和剧情还有人物的心理状对态对，有一个伴随性的作用。因为它动画它跟真人剧是不一样的，它的动画的一些展示比较夸张，所以我们要通过这种东西来把它夸张化。可这是一个什么东西啊？这是一个音阶笛，其实它是个乐器，但是也用于拟音的制作。那咱们再猜一个。好，很像在寒冷的冬夜，然后窗外北风呼啸的声音。对，是的，而且它有年代感，它这个风，是不是特别像60年代那个动画的那种风的感觉？这是一个什么东西啊？这是一个南美的一个乐器，像比如说喜羊羊有些小风，它风吹过来的时候打个圈儿过去，就是用这个风。原来是一棵草啊！像不像一个球形的一个物体，像一个非常卡通的一个人物从上面掉下来，然后摔在地上，哦，就出现于《猫和老鼠》。就是比较夸张的对这种呈现。对是的，这什么东西啊？这是一个，其实这也是一个器吗，就是杂耍类的一个工具，比如说像做杂技啊，包括一些逗小孩用的一些东西。那既然说到了动漫的声音，特别想问问您，您觉得动漫声音的创作和真人电影声音的创作最大不一样的地方是什么？我觉得动漫最大创作的难点就在于它不是现实的，就是比如说像一个东西倒下，他们现实当中可能听见的声音是能够听见，然后按照它照葫芦画瓢，然后咱们模拟这个声音。但是动画里边是完全是靠自己的创想。我觉得拟音师得需要有一颗童心。因为以往我们的印象可能是音效部分一般是电子的合成，对。然后为什么音效的部分还要由拟音师来创作？电子合成的效果呢，它是比较传统的，然后而且它是一成不变的。我们呢，拟音呢，就为了辅助它，把它这个声音做到有细节，既有大面的环境，而且又有细节在里头。我们不妨就对着画面现场演示一段吧。可以啊。其实也很不错了。你在这个棚里工作的时候是有助手帮你的吗？没有，就我一个。因为它每场戏会有特别丰富的声音元素，然后有哪些声音是可以像我们刚才一样，哎，这个竹篓和铃铛共同来操作的，但是哪些声音是必须分开来录制的？怎么录？分轨去录，比如先是录他的脚步，然后待会儿再录他上身的动作。如果说到精细程度的话，我觉得所有的声音都应该拆分开做。包括铃铛，包括这个，包括你身上的一些衣服声都得要分开做。所以这样的一个工作，可能在外人看来多少会有一点点枯燥。可是于你而言，你觉得最有幸福感的那个瞬间是什么？就是呈现给观众们最后的声音表现吧。最后电影后边字幕的出现，我觉得就一切都值了。